心，一点一滴勾勒出昨日惊喜，和眉眼如画的你共同写意，漫过山峰的雨雾轻轻，似是看不厌走不倦的曾经，这一路千里共繁星，我共你走下去。在放张杰，我超喜欢听这首歌。要不要认识？我想加你的微信。不方便。不方便算了，结账吧，我明天再来。哦，去那边买东西。我去值班室看一眼，一会儿见。说我很想很想你，如读懂一幅画外音，读懂你的悲喜，一遍遍日久生情。你刚生完病能骑车吗？骑车带你应该没问题吧？嗯，上车。怎么了？我们分开的这两个小时里发生了什么呀？你看起来很开心的样子。接你下班就很开心啊。你知道路吗？知道，刚查过地图。坐稳了。嗯。坐得稳吗？嗯，还行。